不知从何时开始，踏上旅程的原因不再是因为兴趣。不知何时开始，嘴角露出的现实遮住了双眼的光。大家好，这里是最近没怎么做梦的卡卡。再有1周就要立秋了，趁着清风正在赶来的路上，我们聊聊跑步，聊聊青睐灰二吧。灰二出生于著名作家森欧外的故乡岛根县。为了确认出生的孩子更适合跑步，原著中灰二的父亲特意去拜见了母亲那边的家人，了解到家族没有肥胖的基因，才结婚生了灰二。高强度训练让灰二成为了岛根县的长跑新星，可也为他的腿埋下了隐患。高一秋天，灰二瞒着父亲去检查了小腿，确诊为疲劳性骨折，大夫劝他暂时停止跑步。正在不断刷新纪录的灰二觉得不能减少训练，保护小腿的跑法反而造成了膝盖骨剥离性骨折，最后只能透过手术取出关节里滑动的骨头碎片。想为跑步奉献一生的灰二眼睛里失去了光。艰苦的复健过程里，他知道自己已经无法重拾荣光。作为教练的父亲告诉他不要着急，外县来的好伙伴藤冈则一直支持着他。高2、高3都没怎么跑步的灰二仍然可以拿到6道大的保送，可见高一时期的灰二速度有多快。但清楚自己无法更进一步的男孩挤出笑容，我没有那么坚强。放弃了6道大和藤冈的邀约，虽然出生于长跑教练的家庭，但是灰二对于跑步的热爱并不是被强迫的。原作中，灰二称这段时间的自己被身体背叛，就像一株在暗处生长的丑陋植物，与死了也没什么两样。精神死过一次的灰二拖着凡人之躯挣扎，他离开了乌云密布的岛根，成功考上了宽政大的文学系。破败的竹青庄接收了落魄的自己，无法在成绩上更进一步的灰二依然对跑步恋恋不舍。他对已被学校遗忘的老教练田崎倾诉，无法跑得更快让我不能接受，但是不去跑步这件事更让我不能原谅自己。我还是决定要跑。看尽人生百态的老人，看着年轻人眼里重新绽放的光，随你喜欢去做吧。灰二在给尼古送饭的时候说，自从我开始接手竹青庄的灶台，就已经在思考打造一支冲击乡镇一传的队伍了。尼古说，那不是在4年前吗？这4年间，竹青庄也住了灰二的前辈们，但是灰二肯定默不作声地改变着他们的营养搭配，也观察他们的身体情况，并且也给他们模拟了训练计划吧。只是未能住满的卧榻让他没有说出那些令自己不眠的想法。直到某个夜晚，一如往日，他从喝汤的热水池草草了事。澡堂结识的泥水匠也关心着这位小伙子的梦。远处一个气喘吁吁的呼喊声在求助，似乎是遇到了偷东西的贼。回头的一瞬，黑夜都被那身影照亮，那是灰二在自己身上都不曾见过的光芒。那个人似乎完全忘记自己偷面包这件小事儿。灰二抓起泥水匠的自行车猛蹬，才能赶上那身影。那你喜欢跑步吗？上天曾把他的门焊死，却在这天给他开了全景天窗。收获了最强宝物的灰二拉响了礼炮，曾经不值得的人间庆祝开始变得有意义了起来。我们去乡根吧，用跑的。吃人家嘴短的男孩们此刻还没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布局了4年的灰二化身恶鬼也要实现野望。虽然灰二用尽手段终于让大家跑了起来，但是后面当王子拿到记录灰二落泪，以及预选赛对双胞胎坦言最开始说去顶点并没有具体目标，可以看出这趟乡真之旅的开始，灰二自己心里也是没底的。卡卡先主观推测一下灰二这一阶段的心境。知道自己无法跑得更快的灰二换了一个身份回到跑步。有传统教练指导经历的灰二在这4年间摸索了一套自己的新方案。他认为自己的方案可以让不同的人都可以在跑步上有所突破，但是从来没实验过的方案能否成功是未知的。乡真一传这一时刻只能算是一个目标，而且可能灰二认为这个目标大概率是很难实现的，因为他的文学院学弟王子就是这一环里最难的难点。虽然担心的事情有很多，而且这一阶段灰二的做法确实过于粗暴，但也正像他对 King 说的，我也为你们活着。和传统分道扬镳的灰二也在赌自己的人生。他劝 King 别去想应聘，先跑起来，不是逃避，而是把眼下的自己做好。明天后天当然也有事情要去忙活，交给那个今后的自己去烦恼吧。他很理解跟他相处了4年的 King 此刻多么不安，因为就像复健期的自己，所以这段话灰二也是对自己说的。
他不能预见最后能不能踏上香针一传的起点，所以也只好让自己投身于风中。灰二可以用非常规手段让大家跑起来，但唯独一个人是他不能用非跑步手段的。所有人里只有已经跑得很快的阿走，他不能敷衍。与过去作别的灰二对待阿走非常认真。首先就是他不去用自己的过去经历打压阿走，直到最后为香针一传做冲刺训练阶段，藤冈前来拜访，才告诉了阿走他们的故事。可见灰二一开始就不打算像传统教练那样炫耀过去来带领队伍，而正因为灰二不讲自己的过去，阿走才会在故事的最开始不断的挑战他的权威。卡卡认为这一阶段中，阿走的发声是代表传统派发出的质疑，这也正是革新派的灰二不得不去面对的压力。全队的初次记录会，阿走认为注定拿不到成绩会让大家受伤，灰二给出的回答是想去香针一传不可能不受伤，让大家明白现实，然后确定目标才是他的目的。这里应该是灰二和传统派的第一个分歧。老一辈只在乎成绩，认为成绩也决定着运动员的心理建设，但是与竹青庄队员朝夕相处的灰二不这么认为。他认为竹青庄的大家遇到困难都不会退却，此刻让他们明白不足，反而会激发斗志。这场记录会明显是除灰二阿走之外都不及格，还有一条就是拿到了成绩的阿走也发现自己不如藤冈，接着包括阿雪在内，大家都开始认真对待起跑步，阿走也斗志昂扬。但这里代表传统派的他认为只有多跑才能更快，灰二满眼都是那个曾经失败了的自己。他不允许阿走参加第二次记录会，阿走气得争辩，这群不认真的人不会成功的，他不想浪费这一年。灰二也在剧中第一次认真的生气，一直跑在最前面的你，有好好看过大家的跑步吗？没有认真审视过别人，你也没有审视过自己。第二次记录会上，阿走最初抱着手臂发泄不满，可当看到赛场上的5个室友奋力拼搏的跑姿，阿走这才第一次知道，这群人或许不是他认识的那群专业人士，但那个表情绝对是认真的。这也是卡卡认为灰二与传统派不同的另一点。相比于作为跑者的天赋，灰二认为兴趣和热爱更能让跑者对长跑这件事保持热诚。自这次记录会后，代表传统派的阿走不再言辞激烈了，但终于把大家的热情培养起来的灰二也累倒了。不过当兴趣被培养起来，大家就会开始自主地根据自己的情况训练了，灰二也因此减轻了不少负担，至少不用总想着跑去夜店抓人了吧。这一阶段的心境，卡卡也做一个简单的梳理吧。成功让没有跑步经验的人产生兴趣，我认为这应该是灰二这套训练的核心内容。如果竹青庄的大家没有拿到香针的资格，我想灰二也是可以接受的，因为作为竞技项目，他也很清楚成绩同样重要。但是接下来的剧情发展则出乎了灰二的预期。神童的应援计划让上电街的大家热情高涨起来，他们在暑假拿到了去白桦湖集训的机会。从东体大也来这边训练可以看出，这里是专业体校也会选择的训练路线。因为这趟集训以后，此前勉强迈进30分大关的王子开始能跟上比赛的大部队了，尼古和 King 更是直接拿到了记录。湖边、山路、下坡以及越野赛道完美模拟了香针一传的赛段。我想灰二正是通过这次集训，通过观察大家的适应性，暗自拟定了若是能进入正赛的路段安排。但就像他前3年都没有透露自己的梦想一样，在拿到香针的门票前，他不会说出这个安排。当藤冈看到灰二因为王子拿到记录流泪，这里灰二已经超额完成了任务。故事中借用长跑瑰宝田崎房东的嘴说了出来，能带领8位没经验的人1年不到拿到记录，已经可以在长跑圈办一个心得讲座了。虽然原作和动画都没说明，但卡卡我觉得这一小段对话是非常关键的。田崎可以说是故事里代表传统派的顶点，他都认可了灰二的成绩，就算接下来竹青庄预选赛失利，灰二也不算失败。而此时灰二本人的心境发生了变化，灰二对田崎老爷子说，是大家帮助我来到了这里，我们的目标现在是更远的地方了。卡卡觉得这句话的背后意味着灰二决定了为大家，他可以牺牲自己的膝盖。其实灰二的腿恢复的是不错的，在白桦湖集训后的检查中，大夫吃惊地说，这条腿居然真的还能变强壮。也就是说，如果灰二接下来不拼命的话，腿是可以保持一定强度的健康的。
但辉二看着竹青庄大家的热情，压抑了6年的跑者之火被点燃了。动画中表现为辉二在记录会上会在最后阶段冲刺超过神，以及在预选赛上辉二在最后阶段顶着膝盖的疼痛冲刺超越了旁边东体大的学长。有长跑经验的小伙伴可以在弹幕留言说一下长跑最后阶段还冲刺时身体的感觉。卡卡我的印象就是感觉下半身就像消失了一样，绵软中带着无法拒绝的痛苦。此前的比赛赛后辉二都不会冰敷，但是预选赛后辉二开始冰敷，就说明他正在消耗自己的膝盖。但在辉二看来一切是值得的。最初的记录会喊口号无人回应，再到预选赛时就算要小声，大家也跟着他喊口号。他和竹青庄的大家不是教练与队员的关系，说的夸张一点，这群人是吃他做的饭长大的儿子都不为过。尤其是古典派代表阿走，在预选赛上都乖乖听辉二的话，当辉二说去吧之后，阿走才加速。第10名的成绩让他们绝杀进入了正赛。辉二兴奋地举起双臂与阿走对视，他们俩都是有着传统训练经历的人，这个吃惊的对视也说明这真的是个奇迹。这里叉叉总结与推测一下辉二的心路历程。最初成立这支队伍，辉二的目的是想证明，就算不具备跑者的绝对天赋，但是只要对跑步有热情以及科学的训练，每个人都可以取得一定的成绩。而辉二这么做的理由，最根本的是想证明受过伤的自己还可以跑步。这也是他回应阿走质疑时说的那句：跑步难道是只有精英才能参加的项目吗？第2阶段，辉二带着阿走一起认识到，跑步不是一个人的独自前行，过程中他们通过帮助同伴，也能得到同伴的反馈，让自己更强大。这是辉二回应阿走的焦虑，不要去追求速度，那样最后只能收获一场空。而到了现在，他们终于进入香根一传正赛，作为竞技项目，成绩正是考量他们过程是否成功的标准。当双胞胎带着质疑询问时，此时文学院的4年级生不再编织什么辞藻。夕阳下望着泸沽湖平静的水面，他说：我也不知道这趟旅程的意义，但是我们10个人马上就会一起去体验了。等比赛结束的那一刻，他相信比时的结果与心情就是意义。辉二不曾在众人面前透露了什么，但是叶菜妹妹曾对阿走说，他买菜的时候经常会兴奋地讲述，这10个人不是凑够了数目，而是命运将我们聚在了一起。辉二通过帮助竹青庄众人进入决赛，找到了自己继续跑步这项事业的动力。但那个16岁时停止了跑步的少年，却还有心愿未了。比赛当天，私人医生说可以为他打那剂赛事允许的止痛药，但辉二不需要后面的警告。曾几何时的岛根县新星将会在今天闪耀。时区出发点上，辉二举起手臂，他看着那束点燃他梦想的光芒迫近。他说阿走就是他的梦想。在原著中，辉二认为阿走进入了比跑者高潮更高阶的纵的领域，这是他本人不曾体验过的。这里卡卡认为辉二所说的梦想，就是曾经那个身为跑者的自己也想达到的境界。打破刚刚创造纪录的阿走把黑色的举交给了他的导师，属于跑者青睐辉二的最后旅程开始了。同级的阿雪计算着配速，身旁的教练提醒着他时间的差距。天空是与家乡一样的乌云，两旁拥挤的人群与模糊的欢呼，短跑步给水源的鼓励，没有痛觉的膝盖与拂过脸颊的清风。他温柔地劝说曾背叛自己的身体，今天真是对不住你们了。他坚定地告诉远在家乡的父亲，这就是我的选择。这是那个少年未曾言表的全部坚定。读卖新闻大楼下，全日本都在关注着宽正大能否创造奇迹。最后一个弯道闪出一个身影，青睐辉二将第5个冲过终点。阿走看到辉二的健步如飞，挥舞着手臂呐喊。可当距离还剩那最后几十米时，此前已经发出悲鸣的膝盖终于宣布罢工。少年青睐的跑者生涯在那一刻结束了，但辉二的跑步生涯却还要前行。同所有人都能看到阿走的纵状态不同，辉二的黄金精神只有阿走看了出来。阿走甚至难过到无法再举起手臂，青睐辉二完成了人生最华丽的撞线，宽正大2秒优势拿到了第10名的种子权。是否有那么一刻，你纵情地释放自己，就好像世界都在注视着那个闪耀着光芒的你？事后平静下来回想，其实那一刻什么都没有改变。
世界没有因此变得更好或更糟，没有人知道那一刻你等了多久，抛弃了所有，忘记了伤痛与否。青濑辉二抱着阿走，不去理会无法再次奔跑的右腿，因为他知道这一生中，有些人只要再次奔跑，就会在拂面的清风里发现自己的身影。他大喊着问他的兄弟们：怎么样，看到顶点了吗？青濑辉二的故事到这里就先告一段落了，喜欢的小伙伴还请点个赞支持一下。卡卡我呀，总是选择逃避现实，只不过我的逃避方式是去假装勇敢的面对，然后再放弃。我痛恨着这样的自己，却又不得不与他重修于好。狗血至今的岁月里，被我伤害的自己始终劝着我，或许明天醒来，世界就会对你怜爱。可那强大的自己不曾光顾，生活的旅途总反反复复，偶尔拿起过去的胶片，总会恍惚间以为时间没有偏移，可看着镜中不再发光的眼睛，原来少年的我早已死了这干净。又是一期好长的后记呀，下期也要记得回来见我哟，拜拜。